四海为家，一山一水，自在天涯，远离喧嚣，一路向前，这就是我的游钓生活。当我再次踏上征程，没有固定的目的地，没有必须完成的行程，风向是前进的方向，风景是最美的陪伴，一路向前，莫问归途。也许在多年后的某天，我们都已经走远，也许还能再相见，还能再聊聊从前。也许那是一天各一方，已白发苍苍。我的老朋友，别来无恙。也许曾经那一段往事，现在也无关痛痒。现在这里是到了一个乡上面，这里是安顺市的猫洞乡。这里是今天咱们要经过的最后一个乡了，咱们就在这个乡上面采购一点物资，再往前走，顺便把这个头发也给剪一下。温度太高了，天气实在是太热了。这个位置刚好可以停车，就先把车子停在这里吧。咱们再下车出去找，开着车子不好找，停车的位置又少。在这个乡上理了个头发，这一下就舒服多了。不过没买到菜，找这个超市老板打听了一下，这个乡上面的话，只有每周2赶集时间才能买到菜。不过还好，咱们车上备的有肉罐头，还有自热火锅、方便面什么的都有，问题不大。现在咱们继续赶往钓点啊。现在咱们到位置了啊，看这下面就是河，再往上面走的话就是大峡谷了。这次咱们就是要进入大峡谷里面去钓鱼，但是前面已经没有路了，所以咱们只能把车子停在这个位置了啊。赶紧收拾东西，准备进入峡谷里面去。咱们就简装出行了，因为前面的话还有很长一段路，只能步行过去。走。哇，兄弟们看这是啥？鸵鸟。这里居然有一只鸵鸟。这个位置有一道门，车子进不来。再往前面的话只能步行了，从这个位置到峡谷的话还要往前再走大概300-400米左右。这里就是贵州安顺的猫跳峡，哇，这风景真是太漂亮了。这边是峡谷下面的金水，刚才过来的时候看见有不少钓友在下面钓鱼，但是主要是钓的以残条为主。现在咱们只能继续顺着这个峡谷往里面走，看看到峡谷里面能够钓到什么鱼。这边全部都是这么大的石头，估计想要走到峡谷的最深处的话，还是有点困难的。但是不管什么样的困难，都阻止不了我的好奇心。今天我必须深入峡谷的最深处去一探究竟。这鬼地方真是要人命呐！哇，这看来进入这个峡谷里面还是有点风险的。这石头的话，像这些石头估计全部都是从山上掉下来的。这前面就好走一点了，前面的话就全部都靠着山边走。不过走这个山边的话，得随时注意，这个山上有可能掉下来落石。再一个就是，有可能路边会随时窜出来辣条，因为这个季节的话，贵州的辣条已经全部出动了。哇，兄弟们看这个水好清澈呀！看到了条板小鱼。不过好像都是残条，这犀牛鱼怎么没有见到呢？不会这里面没有犀牛鱼吧？这么个大个池子都没有鱼，还搞个鬼啊？咦，那下面是什么鱼？
难道是残条？好像真的是残条哎。哎，这下就尴尬了。犀牛鱼到底藏在哪里啊？哇，这风景也太漂亮了！这风景是不是贼拉拉的漂亮？这再往前面走的话，那上面好像全部都是浅滩了啊。咱们就不往前面走了，咱们就在这个位置，就这个位置。先在这个位置试一下。兄弟们，这个位置有点不妥呀，钓了1个多小时，一口都没看到。然后这边的浅滩的话，有时候还会有鱼上来，但是打了窝子之后，鱼就再也不上来了。现在咱们只能往回走，到下游的激流里面去钓一下。激流里面的鱼的话，一般会抢食，但是在这种进水的话，这个鱼看到饵那它都不吃。就在这个位置钓啊，下面可以看到好多小鱼。刚好这一片的话，水流稍微缓一点，先打个窝子，打在上面一点那里。哎呀，美得很！来开钓了啊！这个位置比较近，咱们就使用一只3.6米的小短竿就可以了。啊，来了！马口，不对，这啥玩意儿？像残条吧，又不像。这个比残条要短一点，宽一点，啥玩意儿？这是啥鱼啊？来！我的个老天，连这个地方都是残条。这里，来！哎呀，这真是残条无处不在呀！来，这么猛！看到没有？这种残条长一些，这到处都，哦吼！哎呦！钓不完呐，钓不完的残条。哎呀，兄弟们，残条实在是太多了。现在天气又热，我先休息一下，看看等一下温度降下来了之后，残条是不是要少一点？我先躺在这里睡一会儿。哎呀。去几点了？哎呀，这一下睡的时间有点长啊！这个地方好凉快啊，一下睡过了，赶紧再甩2竿子。哎呀，还是残条啊！现在还打不中呢。这咋整呢？哎呀，没法玩了。哎呀，全是残条啊！这怎么钓？兄弟们，你们告诉我这玩意儿怎么钓？走，往下面去，看看下面进水里面怎么样。兄弟们，起风了，这上面感觉也不是太好钓。刚才有几个钓友回去了，看了一下渔获，基本上钓的都是这个东西。我感觉这上面已经没有下竿的必要了，还是回去算了。这个鱼的话，给它带回去，给那个酒店的老板的猫咪，这么多应该够他们吃了。把这个鱼全部给它放在这个桶里面养着，这个死的给你吃。给好好吃个够。哎呦，一下子咬了2个走了，好好吃啊！
刚好车上还有一点腊肉，今天就吃个腊肉炒肝子。起锅烧油，腊肉搞里头，生姜、大蒜、小米椒搞里头，把肝子搞里头。再把这个搞一点，搞里头。OK， 开吃开吃。来看看味道咋样？喂，这不比吃鱼爽多了？没有刺，大口大口的吃。这个小餐条我实在是不想吃了，吃多了。再一个就是刺太多，麻烦。